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江南烟雨老顽童。今天我们到互助去自驾12盘坡，感受感受这种自驾的乐趣。这把上去就是12盘山的最高的地方了，12盘还没到来。我问了问这山上那个人啊，他们有几个人在这上面的？他说这海拔将近4000米的。我说没那么高吧，我估计大概3500、6左右，3600、7。这个也是最高点了，现在开始下山。这个地方就是互助12盘了，即将到达目的地。到达。这个地方真是个自驾的好线路啊！互助12盘。上山下山，弯道多。这里海拔是3200、3300啊。刚刚我从那下来，他说4000多差不多，非常智慧的这种节奏啊。我来拍一下盘山公路，非常的惊险。哎呦，这里是海拔3300，还可以。刚刚我下来在那个地方拍照的时候，那个人说差不多4000，差不多，我觉得是差不多。哦呦。这山上的风很大，12盘坡，自驾的好地方。这个就是互助的12盘坡，它每个盘坡有一个生肖的，这个生肖是绑的都看不清了，老鼠应该是个羊啊。每一个转弯有个盘坡，有一个生肖。每一个转弯有一个生肖。这个是个牛。好像是个牛啊什么，看不清，都绑好了，都是绑的那种哈达啊那些东西，哎呀，吉祥如意的意思，都是藏族献的吧，献的这些哈达啊这些东西。这里又有一个。12盘坡的意思就是当时造这些公路的时候，正好12个弯，有一个人就想起来，就是在每一个弯的地方做一个生肖，用石头刻一个生肖，所以12个弯就有12个生肖。其实从12盘坡上来的那一块也挺惊险的，一直是上坡，因为我手机没有电了，没有办法录像，所以我就在那个顶上我充了一会儿电，用我的移动电源充了一会儿电才录的。上来那一块
有很多地方也是比较惊险的。大家在这个上坡啊还是下坡的时候，尽量慢一点。其实12盘坡这个地方，来体验一下青海的自驾游还是可以的，只能说还可以。从西宁出发，开这个国道过来还是不错的。就是路途还是也不远，大概就是60-70公里吧。从12盘坡下来以后，路上的风景是很美啊，因为它是这个路修在这个山里头的，非常的漂亮，非常非常的美啊。就是这个地方的驾驶呢，就是大家一定要注意一点，慢一点，因为弯多坡陡啊，旁边又没有护栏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当心。驾驶这个12盘坡也好，还是南三峡这个地方过来以后，一直是弯多坡陡，在山里头走嘛，风景是不错。大家反正是有时间可以到这来自驾，来玩一下。我觉得可能还要再过1个月，这里更绿一些。因为有些树还没有泛得太绿，刚发芽。这里全是山沟沟里的这种风景，确实漂亮。就找个地方停车都很，一定要到这个村庄里头才能停车，要不是马路上这个卡车多的，就是因为是修这个山洞啊，修这个高速和这个铁路的隧道的。所以呢，一定要到村庄的时候才能停车，弯进去才停车，千万不能停在马路旁边。这里风景确实优美啊，这个地方又在修路，又在变道了。就是这种工程车特别的多。这个就到了北山的这个浪士荡景区了，还有12公里，就到了这个北山的浪士荡景区。这段路要当心的，如果下雨的话，它会塌方的，塌方旁边的山石会滚下来的。你看现在都有山石滚下来的，确实要当心的。山石都滚在马路上的，跑这一段的时候千万要当心。你看这山石都在旁边，马路旁边的，确实要当心的。下雨天这段路就少跑，尽量在晴天跑。前方有急转弯。这个地方的风景很好，它这个是国家的森林公园吧？这个地方是森林啊，山上全是森林啊。北山森林公园应该是，真美啊！这个地方风景好啊，空气真好啊，真的是蓝天白云啊。这边在修高速，以后可能2年过一段时间，高速好了以后，那就好了，过来就方便了，而且景色非常漂亮。大家有空可以体验这种
互助式耳盘的支架。好，今天就介绍到这儿，拜拜，再见。